到这岁数了，好好说相声，嗯，尽量干点有意义的事情。对，啊，我们也是好交朋友。嗯，最近国际上很多事情把我也忙得够快啊。不是国际上的事儿您还管啊？国际上我净忙着给人捐个款啊什么的，都干。哎呦，您这慈善事业呀，这是。前些日子啊，法国巴黎，嗯，那老娘娘庙着火了。嗨，啊，什么老娘娘庙啊？那你看你不看新闻呐？哎呀，巴黎娘娘庙。行了行了，都知道了，您就别再老娘娘庙了。哎呀，我一看坏了，怎么？以后法国人再拴娃娃怎么办？没听说过。法国人拴娃娃也得上妙峰山，你这个有那个本地的出不来的，那不用，您就说那着火了，怎么了？着火捐款呢？这您也管啊？我给巴黎娘娘庙捐一800，给了800，那当然了呀，不少，热心肠啊。好啊，没两天，嗯，泰国那皇上上岗，上岗干嘛？泰国有一皇上，知道吗？登基呀！啊，登基，谁呀？哪有这么一歌啊？我一查资料，好，这皇上66了，是66，不是60就退休吗？他人泰国没有这规矩，是吧？啊，你看这玩意儿，他花了10亿泰铢买的这个登基大典，买我也买着啊。不是，你是我要当皇上，你就是娘娘。哎，我你说这个，提这干嘛呀？你这泰国皇上登基花了10亿，就办这趟事儿，10亿泰铢，这是什么概念啊？10亿泰铢，列位乡亲们 啊，怎么算？10亿泰铢，你也不明白吧？是啊，咱们这么算啊，值多少钱？你就算一个肉夹馍是5泰铢，对，嗨，一碗酸辣汤8泰铢，以你的饭量，仨肉夹馍2碗汤，你算喝多少泰铢？我算这干嘛呀？我还花不少钱。人上泰国那儿有卖胡辣汤的吗？那是他的事儿，没有这么算的。泰国没有胡辣汤，你有2碗米饭，一碗被人吃的，一碗嗨。有点长毛，这就命运了你啊！反正你看，泰国皇上登基，我又随了1500，多少钱呢？哎，随了1500，1500，那你怎么办呢？嚯，这个行！没几天，日本那皇上又登基，你知道吧？你叫竟是登基的？日本天皇登基啊！啊，他那个大典，哎，老天皇退休，哦，老天皇60了，啊，60，怎么又退休啊？他不退休，那哨子怎么上去？那跟60没关系啊！老天皇退休，嗯。少天爷就上去了。少天爷干嘛？少什么？少天皇。少天皇上去了。咱看资料了啊。是吗？得打他爸爸手里接过3样宝贝。哦，哪3样啊？扇子、手绢、醒目。好家伙！对了，哎呀，他也请银宝带去的嘛？这个不是这说相声的这。我一狠心呐啊！我随他1000，啊，是同行得多给点啊。嗯。2000，努力和同行搞好关系。当然，给日本多随点，倒不是跟同行有关系。那怎么回事啊？你关键，咱也没少看人电影。哎，对，您差人一张电影票，这个。反正一天到晚还挺忙，是吧？但是每次站在舞台上的时候，就觉得特别开心，高兴了。尤其身边站着谦儿哥，真的啊，我。哎呀，就发自肺腑了，那么痛快，搭档嘛，就那个形容词，我一看见你，我就是吗？啊，哗，就热乎乎。哎，行了，都给你。对，算了，您这感情怎么那么恶心呢？嗯，我们俩这算是发小，那倒是，他是法国人的小孩。对，啊，谁呀？发小啊，发小，打小一块长起来，打小一块，这么些年来，嗯，谦儿哥对我这不离不弃。啊，那么搭档吗？当年我跟人家没法比，人家家里有钱。这怎么又提钱呢？我16岁进北京，我穿的西装都是塑料的，我戴的帽子地板革的，真防雨。您这说的啊，是啊啊，跟人家怎么比？我怎么了？于老师裤衩都是貂皮的，好家伙，这多捂得慌啊！这个，哎呀啊，撒泡尿40多度，好家伙。太热了，我这个就人家这么有钱啊，这么一个富家子弟，呵，这么一个败类，不是这么一个什么卖类，卖这不是这怎么就跟我一块儿说相声，真的，那是应该的。您哎呀，我特别特别感谢谦儿哥，我也感谢于老师的家庭。您瞧，您又客气，于氏家庭为中国相声贡献多少素材？
也就是您说的多。嗯嗯，人好多那个观众里边，人家那个道德表演技术家们，这叫什么词儿啊？老指责我，你为什么要在台上说于老师的父亲？哦，为什么要说于谦的媳妇儿？嗯，指责的我五体投地，真的。列位，你们以为我站台上说谦的媳妇儿，嗯，我就那么开心吗？对了，你就那么开心，你都让我看出来了，我是不是乐出声来了？废话，我还得忍着点啊，打心眼里头。关键这玩意儿是假的呀，可不是假的吗？你这个你就别抬杠，我们说谁呀？啊啊，我们只能说自己人，我们不能说观众啊，不能说吗？对不对啊？观众，你看那边坐那谁谁，他太太如何如何，哦，不像话，人家呢都是假的啊。就我这是真的是吗？不是，我们说这个有凭有据，你问去。我问谁去？你看，比如说我老在台上说于谦他爸爸如何如何啊，我真台下见着人家他们老爷子，那个我客气极了。那倒是应该。我瞧他父亲跟瞧见我亲爹没有任何区别。是这样。于谦的父亲，嗯，姓于名谦，嗯，就整个在这个北京城来说呀，多，反正倒是要是往七十岁往上，别往下说了。好的，我还好的你，这好像跟挺好说话的似的。嗯，我可好哄了。不是，我叫于谦啊，我爸爸也叫于谦呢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哎，不怎么样。哎，你我就知道有这么一问，知道吗？显得逞能啊，就好像我说错了。哎呀，他爸爸跟他能一个疯了。你叫于谦，你爸爸也能叫于谦吗？不是，这谁说的呀？这是。对呀，我要郑重其事的说一声啊，是他叫于谦，他爸爸叫于谦，但是，啊，怎么着？那不是一个谦，那也不行。不是一个千也没有这么起名字的，他爸爸那是千万的千，哪千也不行，因为他爸爸当年是做买卖，哪儿都去，国外也去，啊，写别的名字不好叫，就得了，哦，就千万的千省事儿，他就图省事儿。那会儿你爸爸国外做生意的时候，好多那人不喊你爸爸叫英文名字吗？还有英文名字？他爸爸英文名字尼奥，尼奥，你多少外国人见你爸爸尼奥。啊，娘，谁这么说呀？这娘，没听说过，没有这名字。反正在我心中，你父亲就是天下最好的老爷子，啊，反正人是不错呀。他爸爸信佛呀，啊，对对对，胸口这老挂着一袋铁观音。哎，啊，我爸爸信佛，这挂袋茶叶干嘛呀？哎呀，老炮儿，这就是，嗯嗯嗯，不是这什么意思这？很虔诚，是这是挂茶呀，有虔诚，很虔诚啊！我们方圆附近的孩子们没有跟你爸不好的，是吗？谁心里有点什么别扭事儿，老头去了，当当当当当当当，都解开，就给你劝开。哦，我们都管他爸爸叫知心姐姐。对，叫什么乱七八糟？你问去，知心姐姐于大爷都认识。哎呀呵，男的女的呀，这是很厉害呀！啊，你要认识这个老头，你一定会爱上他的。反正是挺好。你上家去，我每次去我都得乐半天。怎么了？七八十岁的人坐那儿，嗯，抱个大机器猫，抱一机器猫，就是那个毛绒玩具，那蓝色的那机器猫，哦哦哦，就可爱之极呀，是吗？坐在那儿，哎呦，大爷就喜欢这个吗？嗯，啊，是爱这个呀，这是这叫多来多来 A 片儿啊，爱这个，少来正经的是吗？你不看那个。动画片吗？动画片里有 A 片吗？那个猫叫哆啦 A 梦啊，那个，啊，你要的后代，什么呀？哆啦 A 梦，哆啦 A 梦，说好几年 A 片了，没听说过。反正老头就没事就抱着这么一个啊，这叫童心呢，喜欢这个，哎，坐着玩，看看动画片，哎，一会儿撂下活动活动，出去游泳去了。哦，还能锻炼，就人家会活着。嗯，他爸爸游泳去。哦，哎，尤其上爱上河边游泳去。哦，游野泳，冬天也去，冬天去冬泳他也敢。嚯，好些人就爱看他爸爸在岸边，啊，帅，啪，这干嘛呀？衣服一脱，哦，后背上啊，从后背往下，嗯，有纹身，老头还纹身，哼，啊，老当益壮，打后背纹到脚后跟啊，什么呀？纹一条带鱼。有纹那玩意儿的吗？这往水里一跳，活灵活现。啊，是啊，每一回游泳，啊，都让人家拿抄子给捞上来。嗨，嗨，哎呀，他离打鱼的远点吧？他这看着就可爱。这打鱼的也是河里有纹带鱼的吗？还在捞，
说这意思吧啊，老头最幸福的啊，最爱跟大伙儿吹嘘的什么呀，就是有个好儿子。哦，这我倒是也不错，钱儿也五十的人了，是那个跟老头列位，嗯，他跟他父亲情同母子。对，什么话，什么情同母子，像吗？怎么情同父子？不，他就是父子。情同父子干嘛呀？我是不是知道什么了？喂，这没，您想多了，您想多了。爷俩感情好吗？感情好就说感情好，不就完了吗？不管多忙，老头一来电话啊，谦儿，你必须来一趟。你叫我干嘛？多忙的活啪全放下。哦，于谦不管多忙，是手底活放下。哦，提上裤子就走。对，我光着呢，我干嘛提裤子呀？换衣服啊。换衣服干嘛单换裤子？那就是口头语吗？口头语吗？不管多忙，你口头语提裤子就走啊？你干嘛去了？你这是？是于老师提裤子就走啊？哎，到家一瞧，他爸爸抱着这多了，哎，这个梦多拉 A 梦，哎，这儿来了，嗯。我来了，您什么事？对，想吃炖肉，啊，想吃这个。老小孩，那就是门口有的是饭馆啊，家里还有厨师哦，怎么不能给你炖肉？不是味儿，就得吃儿子给炖的肉，习惯了吗？你这玩意儿说实在的啊，谦儿马上啊，哦，包葱包蒜，拍块姜，开始做五花肉，洗吧洗吧，搁这儿切肉，嗯、是孝子啊，切吧。哎，看着老头，我给您炖肉啊，那是，哎，您爱吃我就弄，哎。一不留神，这刀拉手上，哟，流血了，那还不流血？这个血滴滴答答，滴滴答答，渗入了猪肉。你不要往下说了 啊！我跟猪来滴血认亲是吗？您这太缺德了！您这，我还这血还能渗入猪肉？渗进去了没有？没有，就滴在猪肉上可以啊。渗进去了啊。谦儿抬头看看他父亲，是啊，你是谁？哎，这嗨，当时就翻脸，合着是这玩意儿啊，我也太能轻信了，我这个爷儿俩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哈哈哈，乐了，心那么宽呐，你看看，不当回事儿。没往心里去，哎，这人家这个爷俩，你得佩服死，知道吗？好，心里指不定多的疙瘩呢，嗯，不要想的那么窝窝戳戳。谁想的窝戳？就是只要老头高兴，于谦做什么都是愿意的。哦，他爸爸有时候也心血来潮，干嘛呀？我要写毛笔字儿。哦，他会书法，打电话你来写毛笔字儿。谦、嗯、赶紧提上裤就去。我怎么又提裤？我老拖着这裤子还是。就紧一下吗？我干嘛弄那么松啊？我到那儿你看，你啊，对啊，嗯，那谁知道去啊？啊，到那儿老头都准备好了，准备什么？这么大的毛笔，嚯，干嘛那么长？前面是海绵头，哦，拎个桶蘸着水，嗯，在街上写。哦，我知道有这么干的，这叫地书。是是是，哎，谦儿也不爱也得跟着去，让他写呀。老头领着到广场。哦，哎，桶放下，他爸爸先把外套脱了，是先游一圈是怎么着？省得水弄身上啊！干嘛弄那么些水呀、啊？爷俩一人拿杆笔啊，写什么？商量吗？谦儿说：“听您的吧，您出主意。”滚滚长江东逝水，嚯，这是浪花淘尽英雄，这是《三国演义》里边的，可以吗？啊，谦儿说：“那我听您的。”哦，一气儿写写不完，太长了。咱们每天写俩字儿，就练嘛。今天先从"滚滚"开始写，好不好？哦，先写这俩。爷俩低头在广场上，滚滚滚，写了半天儿啊，把警察都招来了。好家伙，干嘛来了？哎，你们俩这骂谁呢？哎嗨，啊，骂街像话。不管谁干预，哦，谦儿这份心在这儿了，哦，就陪着老头，让老头高兴。啊，这老头。哎，书法练两天，老头腻了、哦。我要变戏法，你这还有这兴趣？你这老头他就这样吗？老小孩吗？啊、变戏法，这我也陪着吗？国外叫魔术，中国叫戏法啊，古彩的。爷俩练吧。哦，这也练、啊。因为魔术、杂技跟曲艺，我们离着近，那都是亲戚关系啊。好家伙，爷俩在屋里对着练，怎么还对着？看谁变得好。嚯，外套一脱，爷俩一人一大裤衩。
哦，请请，干嘛呀？谦儿一伸手，啪，这是变出一杆铅笔来。老头一伸手，嘿，钢笔。你再看谦儿，嘿，胡萝卜。老头啊，黄瓜。你先等一会儿，行行，谦儿，看我这土豆。哎，不行行。人家古彩戏法可都穿一大袍子啊，我们就穿一裤衩变出这么些东西来，我们藏哪儿了？我们这些东西，哼，你先别想，后边还有什么？还有冬瓜、榴莲，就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啊，对，很好，这是喜欢变戏法吗？嗯啊，挺好，挺看，老头很高兴，哦，谦儿也很高兴，是吗？提提裤子走了，哎。习惯动作了，我这高兴。老头又来了，怎么这回干嘛？我要玩耍狮子，耍狮子，逢年过节耍狮子啊！买张狮子皮，爷俩套上，好什么都有。前面拿脑袋，后边摇晃尾巴啊！反正只要是他父亲说得出来的啊，于谦就做得到。这叫孝顺吗？真是孝顺 啊， 啊！百善孝当先，没错，这很重要。哦，尤其老头这一辈子不容易，到晚年需要这样的安慰，你让他安享晚年嘛。啊，是啊，他爸爸年轻那会儿也是挺辛苦的，是走南闯北，包括做生意都做到国外去了，或跨国了。他爸爸那会儿在印度，啊，印度做生意。印度干什么？年轻那会儿18岁，他父亲上印度，哦，卖手指。卖手指哪儿不能卖？上印度干嘛去？哎呀，啊，赔的呀。怎么没赔死呢？你他哪厕所门口都比上那儿强啊！印度卖3年，嚯，一张都没卖出去。印度人不擦屁股是吗？哎，不拿纸擦呀。哎，好，他爸爸赔的没辙了啊！把肾都卖了一个，那不是为卖手指去的啊，就为卖肾去的。那是卖肾，后来又接着又做买卖，还做上印度卖筷子啊！你这卖这玩意儿，终于把那个肾也卖了。那是你上吃手抓饭的地方卖筷子去，你看这玩意儿踏实了，俩肾也没了，得了，这才回国。哦，回国踏踏实实娶媳妇过日子。那还娶什么媳妇儿啊？那肾都卖了，这还娶媳妇儿？那这不是仗着门口有个卖猪肉的关系不错吗？我说的，这才跟猪肉挂上钩。不是，不。那都不，你不要瞎说呀、啊！我谁瞎说、啊？不要瞎说，我是说你这个善良，这个厚道劲儿，这跟他们血缘没关系，知道吗？他爸爸就想一出是一出啊啊！他不吃炖肉了，说改就改，肉都炖上了啊！他爸爸不吃炖肉了，你要干嘛？吃火锅，你知道吧？啊，谦儿马上走，咱去，这就去啊！门口重庆火锅，辣火锅，哎，吃点牛肉吧。一进门啊，嗯，为什么要吃点牛肉？废话。啊！一进门，人服务员问：“哦，爷俩吃火锅啊？啊，您看点一下，要什么辣度的？”对呀、啊，人墙上写着呢。哦，老头看啊，是，微辣是，小辣，嗯，中辣，大辣，呵，特辣，嗯，焗开，这，你说的就是状态了，那就不是、嗯、啊。你爸爸看着最后这，嗯，有点不好意思。哎，对，服务员，干嘛？有比这个还厉害的，就别挑了。你干嘛想起变戏法来了？是怎么着？你这服务员也没明白啊。大爷，这个焗开就是一个形容啊，就是没有人敢吃那种。您要什么样的？嗯。大爷看半天，嗯，有没有怒放的？对，嗨。别挑了，就差不多了。他其实吃不了辣，吃不了辣，点这玩意儿要强啊！吃吧，来小辣，哎，这就差不多了。小辣吃完，啊，就闹肚子。你看这不习惯，当时就腹泻啊！这个儿子，你得走走吧，怎么着？上看大夫去。哦，上医院啊？也不用上医院，那在哪儿？门口楼下就有一个中医。哦，看中医啊？有一祖传的老中医，让给开点药。哦，这老中医呢，也是哎。干这行就是为了玩儿，啊，干中医是为了玩儿，我人家确实手艺是没问题啊，也不完全指着这个，是叫街坊四邻呢，又来看看，就给你开个方子，哦，哎，而且人家，这算是
第二产业吧。哦，人家专业是卖猪肉的。怎么全碰上卖猪肉的了？一进门啊，老中医站起来，是看看你爸爸。哦，这中医大夫脸上还有点不好意思。一回头看于谦儿，哎呦呵，满脸慈祥啊！你让他坐下吧，别看我了啊！给你爸爸号脉啊，告诉你爸爸张嘴，哦，看看轮胎，对，看看轮胎、啊，那叫什么？看看舌苔，看看舌苔。嗯，哦，中医讲究望闻问切，啊，这四门前三样我可都不会啊！我给你切了吧？对，什么叫切了？哪儿就切了？你告诉我为什么腹泻？嗯，哎呀，吃火锅吃的，对，太辣，这就赶紧开方子。嗯，哎，写着什么方子？别吃火锅了。对，这是方子吗？这是老中医开的吗？这个，好呀，你这玩意儿这就踏实了，可不是踏实了吗？那就爷俩一回家啊，高兴。嗯，老头很感慨，是吗？儿子，嗯，哎，你冲那边叫去行吗？你别说这么直，我说。儿子，哎，回头的，你看，事儿没完了，您这、啊，我有你这个儿子，我很开心呐、啊。啊，说我，渐渐答应我，没有任何一点事情跟爸爸对着干的。那倒是，我觉得很幸福。哦，亲儿子也不过如此。对，这是厚的呀。不是，你做得非常的好。好就完了吗？我也这个岁数了，嗯，我还有一个要求，你能不能做到？您就说吧。我很想。去周游世界，到外面看一看。哎呦，这还想出国？哼啊！老头，这个我后来听说了，我都挑大拇哥。怎么呢？我跟您各位说，我其实打年轻那玩意儿，我就想，嗯，我就想把房子卖了，周游世界。但是后来房东不愿意。对，废话，你把别人房子卖了，周游世界，打消了我的积极性。什么积极性啊？你尤其他爸爸这个岁数啊，想出去看一看，我觉得这个太对了啊！老年人应该这样。签儿也做得非常好，是吗？马上着手准备，这就说去就去，该办签证办签证，嚯，该办机票该去买啊，还特意给他爸爸办了一个这个怎样吃西餐培训班，哦，这也要学，哼，你到国外你吃西餐让人笑话呀，对，不会不成，对不对？嗯，到那儿爷俩填表，嗯，姓名于谦，姓名于谦，啊，俩字儿不一样，哎，我还替他褶儿说呢，我填表然后抽血。化验、啊、体检，嗯，人家特意问，嗯，还做一个亲子鉴定吗？你贫不贫这大夫、啊？他爸爸，嗯，坚决不做，不，那是啊，咱交学费呗、啊，学怎么吃西餐，哦，填表交费，最后这个吃西餐这专家来了，是吗、啊？专家很忙，抱着大皮包啊，嚯、哦，拿着刀拿着叉子啊，嗯，大家要记住啊，啊，吃西餐最重要一点什么？别拉嘴啊！废话。我用你教啊！好，结业了，好散。嗯，蒙事来了，这位。不管怎么说，爷俩踏实，学过了，学过怎么吃西餐了，这就叫学过了。准备好了，接下来要考虑去哪一个国家去旅游？哎，得先去哪儿啊？于谦说：“咱们去澳洲。”哦，澳大利亚，去海边看一看海龟。哦，戴帽。嗯，王八鳖。我们认祖去了，是怎么着？你单看这玩意儿干嘛？那么些好东西。这话说完了，他爸爸半天没动回啊啊，五分钟才抬头。是，你是不是听说什么了？哎嗨，这就不要想多了。这个不去，不去澳大利亚。最后商量上非洲。哦，上非洲。哎，看动物大搬家、迁徙，打那个叫什么地儿？坦桑尼亚。是啊，打坦桑尼亚这些动物搬到肯尼亚。对，3000公里。是，什么？羚羊啊，是斑马呀、啊，啊，哎，都这些动物们。角马，对，呵，这太棒了，有这个，老头也开心。是卖票去那儿，坦桑尼亚，我就喜欢这个。好家伙，嗯，爷俩真有一个去非洲的样子，是吗？遮阳帽、大墨镜、大背心、裤衩，嗯，穿着很松快的旅游鞋，你就出门嘛，走，奔机场。好，坐在车上，他爸爸指着窗户外边，什么？瑞雪兆丰年呢？冬天呐，我们这背心裤衩的，这还没出国就得冻死啊！这个忘了问了啊，这还用问吗？人家这动物大搬家每年啊7、8、9、3个月份啊，北京这会儿啊已经刚过了圣诞了，好的、啊、正冷的时候，但是已经买了票了，必须得去哦。到机场走，什么列位？嗯，过安检的时候，于谦他爸爸可露脸了。
有什么呀？前面有一个老头，头一回啊坐飞机，第一回出门，过安检不配合。怎么不配合？人家工作人员，大爷，您这外套得脱呀！啊，这是帽子得摘呀！哎，对，大棉鞋也得脱呀！没错，您我们不是刁难您，是眼睁这就是您看这位大爷啊，你看他又脱个一丝不挂呀，光着了，这也过于配合了。这个他爸爸很配合 啊，脱了一丝不挂。哎，行，别抖了，嘚瑟什么呀？跟着、来八个警察给他爸穿好了啊，送上飞机啊，那叫押送。送上飞机，头等舱，有钱啊，头等舱，爷儿俩坐好了，舒服。老头坐下，于谦上厕所，哦，上厕所方便完了，一摁水，冲了。于谦一出来，他爸爸跟空姐正打架呢。哟，怎么打起来了？给我炒个鱼香肉丝。嗨，空姐说：“大爷，飞机上不能开火。”对，少来这套。怎么呢？刚才我还听见呛锅呢。什么声啊？那是呛锅吗？那哎呀，就这一路上啊啊，历经了九幺十八难，好家伙，终于到坦桑尼亚了。这取经去了，这是四个导游迎接你们爷俩，有势力啊。这四个导游戴着狗皮帽子、棉衣棉裤，披着军大衣、棉手套、大皮闷子、当地也那么冷啊。哎呀，欢迎两位啊！哎呵，百年不遇啊！啊，非洲零下四十七度，好家伙！为我们俩都变天了。欢迎两位。嗯，爷俩傻了。嗯，我们要看动物。还看动物呢？我们要看动物啊，看动物怎么办？这四个导游啊啊，要不这样，你们出点钱呐、啊、我们给您买一张机票啊，飞北京落地奔西直门，那儿有一动物园是吧、啊、我用你给我出主意啊，我们就打那儿来的。不行，最后在这儿看动物、啊、对了，花了钱了呀。是啊，四个导游商了半天，有什么主意啊？要想看呢，这儿附近倒是有几个光棍的路。什么叫光棍路？路是公路啊，去年啊搬家的时候把他们落下了，我、哦、没走了。哎，这几个路挺可怜。是吗？媳妇孩子呀都到肯尼亚了，好家伙，没跟上。哎呀，就剩这几个老光棍的路了，在这忍着呢，天天在这儿。你们要想看看看他们啊，也行啊，但是野生动物需要保护，我们不打，你们过去他们害怕，那怎么办？我们这儿有一张母鹿的皮，我要这皮干嘛？爷儿俩披上，披上，哎，看看凑合到跟前行不行？哦，爷儿俩高兴了，嗯，我们有耍狮子这个底蕴呐，用到这儿了，这个，你以为我说那个白说呀？嘿，好，您这还有伏笔。嘿，母鹿的皮配上，爷儿俩配上。呵，他爸爸在前边，哦，谦儿在后边。哎哎，大小还差不太多啊、哦，往那草地里边蹭呗啊，找那公路去。哎，爷儿俩扛起来些，扛起来些，扛起来些，没有家伙点了，这是、啊、走呗。嗯，走到那儿没十分钟，怎么样？这几个老光棍鹿就来了啊，找来了。好家伙，宿了一年了，嚯！你想都跑了呀？那是啊，就剩他们又闹天儿啊！这几个鹿眼珠子是红的，那是。哎呀，獠牙都出来了，好嘛！哎，几个鹿看见这母鹿，这是母鹿吗？这个那几个公鹿都站起来了，耶！我说这几个光棍鹿还击掌呢，合着太开心了啊！哦，直接就过来了啊！爷俩跟这儿正撅着呢啊，就别提这撅着了。正撅着呢啊！这是耍狮子那功底吗？这是啊，那是啊。嗯，谦儿跟他爸爸说：“嗯，行吗？什么行吗？老头儿挺好，闻闻这甘草这味儿。哦，这么近距离跟鹿接触，这是多么开心的事情！哦、老头儿高兴啊，很开心。儿子，你是个孝子。好，谦儿在后头。怎么了？我这个干嘛呀？”这他们有点太愣。哎嗨，怎么了？这你怎么有个鹿要往身上趴呀？嚯、哦、啊，这怎么了意思？老头说你坚持，你坚持、啊、还坚持呢，你坚持。那个爸爸已经开始吃草了、啊、哎呀呵，你忍着点啊。这没听说过。谦儿说我忍不了，那怎么办？一推他爸爸扭头就跑、啊、赶紧跑吧。一边跑于谦还说呢，我说什么呀？鹿可没意思啊，哪怕是野猪也好啊。干嘛野猪啊？多少沾点亲戚啊。我去。
得谢谢高老师啊。哎、嗯，再牛。教科书一般的演绎了一下，就得让您歇一会儿。这叫大保镖，嗯、传统段子。哎，也让大伙儿歇一歇啊。是，看我们这两位老艺术家怎么演绎这段传统节目。哎，这活一万多年了。那是啊。嗯，高峰在我们这儿脑子最聪明的，您客气、啊、做个小游戏看看你灵不灵。我就喜欢做游戏。他们喝酒的时候都爱玩这个。啊，玩什么呀？明七暗七。哦，这我还真听说过。这儿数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到七这谁说出来谁算输。哎，说七就算输。到七拍下桌子，不能说。十四拍下桌子，七的倍数。二十一拍下桌子，对，明七暗七，谁说了说出来可就输了啊，就挨罚了，可就丢了人了啊。对，玩会儿啊。你们俩准备好了没有啊？开始啊，从我这开始。来，一二三四五六，一二三四六，一二三四，这能玩好些年。这个你先等一会儿，咱们倒是真有六是吧？咱还小点儿啊，先让你们醒一醒盹啊。没有盹，没困。接下来咱们要数学题了啊。哦，数学。哎，喝酒的时候爱玩这个啊。啊，什么呀？人说一只青蛙，一张嘴，哦，两个眼睛，四条腿，跟绕口令似的，扑通一声掉进水。呵，二一个人就得两只青蛙了，就翻倍。那个三只青蛙，四只青蛙，五只青蛙，就这么说着走啊。你眼睛不一样，数不一样，这到最后算不上腿来，这可丢人了啊。好，来来来，哎，从我这开始啊。开始，您来。一只青蛙，一张嘴，两个眼睛，四条腿，扑通一声掉进水。哎，你来。两只青蛙，两张嘴，四个眼睛，八条腿，扑通一声掉下水。好。三只青蛙，三张嘴，六只眼睛啊，是这个十二条腿，扑通一声跳下水，这就危险了。哎，来吧。四只青蛙呀，好些个嘴，然后，什么？他带着个皮皮虾，还蹬着一条凳子，谢谢。后边跟着俩蛆，你才多少？我让您先别说，不少腿。没听您没按规矩来呀？好了好了，数学我们去他地，好吧？这都你出的主意。去他，我们可以搞一个文字的游戏。文字游戏可以，好不好？可以可以。哎，文字游戏咱们玩点什么呢？我出个主意吧。好的，咱们呀来点有学问的。怎么着？三本小钢件啊，千字文、簸箕杏、三字经啊，咱从三字经的人之初开始，是顶针续麻。什么叫顶针续麻？自头咬自尾啊，落到百家姓上一句叫蒋沈韩杨。我就是先说三字经，比如人之初，人之初啊，人之初，然后就接着出，接出。我先说，比如你先说，你人之初，我先说，说一个成语呀、俗语都可以，人之初都成。哎，您接接出啊，出啊，出生入死。哦，死去活来，然后就到我这儿了啊！对，死你一家子是吧？对，死你一家子，什么话这？怎么就说话？这人之初，初一、初二，这可以啊！哎，我初三、初四啊，对，我们初五、初六，哎，初七、初八，行行，大年三十，月往回走啊！四只青蛙，好些，对，别说了，您得接那底字儿，好，不是过日子。要是接不上怎么办？接不上可就输了。啊，那这接得上来呢？接上来赢了，谁接上来谁是他们俩的爹。哦，哎，没明白啊。嗯嗯，怎么回事？怎么谁接不上来就输了啊？接上来呢？接上来是爹。哦，不是不是，你说你跟我想的那个不一样，没有数学吗？这一套没有数学，跟数学没关系。不是，就是。接不上来是罚酒，不罚酒吧？接不上来，反正输了，就算输了呗。哎，对。那要是接上来了呢？接上来是爹。哦，我还没明白。不行，我明白了。咱干脆玩点别的吧，真的。啊，那行那行。没等开始了，我这弄仨爸爸。啊，行行，还答应呢。还叫我小名啊？去，谁小名啊？我的昵称是这样。行了，没听说。咱们都别起哄了。好的好的，咱玩点正经的。好的，谁是正经的？哎，这好家伙，这还不落空呢啊！是啊，哎，掉地下就算输。哎，对对，玩一个叫小孩语，小孩说话。哦，这小孩语怎么样？但是有规矩啊。有什么规矩？咱们还是从百家姓这第一句话的最后一个字往下找啊，要找着一个古人。嚯，这个古人这名字的最后一个字要说一个童谣。哦，童谣到最后还要。表现一下，唰唰唰唰唰唰，小孩语嘛，你瞧好不好？天真活泼，你瞧这热闹，没问题。现在咱们就是三个小孩了，可以吗？行行行，那小孩多大岁数呢？小孩，小孩嘛就不能太大了，是吧？我四岁半，啊，你瞧，那我六岁，好好好，好吧，我47，哎啊，我可操心了，是吧？
47的小孩啊，俩儿子不听话。什么俩儿子呀？怎么了？你岁数太大，也得七八岁啊。那就我比你们这五岁吧，五岁。哎，可以，也行啊，也行。那咱们这名字得换一下，还得起。对，你叫郭麒麟，好吧？啊，你叫安迪，好吧？好，我叫郭德纲。行了。还是你俩儿子呀？这占便宜，不像话啊！那怎么着？小孩的名字，你比如说，我可以叫歪毛，哎，那歪毛淘气儿，我叫淘气儿。好，歪毛淘气儿。我叫别扭，哎，这挺好。干嘛叫别扭？你们这不找别扭吗？哎，谁找别扭啊？找别扭，找我来玩来吗？咱们玩这小孩语。好，好吧，好。这回先来，开始，从谁开始？您出的主意，我出的主意。您先说吧。摆件姓，摆件姓，赵钱孙李啊。您接着李字找古人。对，李淳风。有这位吗？有，算卦的祖师爷，对，李淳风。李淳风，接着"风"字来个童谣，对，风，嗯，风来了，雨来了，老和尚背着鼓来了，唰唰唰，唰唰唰，哎，这多有意思嘛，还挺萌，这个是吧？这好玩啊！完了，这就老高了，该你了。我这第二句啊，对，周吴郑王，对，我接这"王"字，对，找一个人是王彦章。有这位水贼王彦章，有这位没有？有。南唐五代。哎，我接着"张"字来小孩语啊。张是张是张大嫂、李大嫂下南洼摘豆角，谁见过六月穿皮袄？唰唰唰唰唰唰，你这有意思，哎，有意思。那到我这是冯陈楚卫，哎，第三句魏的古人就是魏征，魏丞相有魏征啊，了不起。俗语就是蒸饽饽捏饺子，你们是我的好小子，我是你们的好老子，唰唰唰唰唰唰，别唰唰了，你还占便宜呢。哎呀，太开心了啊，你开心了那是，就跟爱他们玩这个啊。这个整个德云社我们仨人是最好，哎，那是平辈，但是私下里他们俩是最好。我们住得近，是我住的北京呢，紧北边那边，对，我墙那边都张家口的方言，您听听多北边。他们俩住的紧南头，对，住的那个固安还往那边那个天堂河那个小区那儿。天堂河那是公墓，那是八宝山都得烧吗？那倒也未见得。抬杠，抬杠比打翻挣得多呀，是怎么？就没有打翻。哎，天堂河盖的小区，俩人一人一套烟景房啊。烟景房啊，还是住那儿啊？我们四季给暖气，俩人，对，俩人住那儿挺好啊。你包括老高，我看见老高我就特别感慨。怎么？老高来的时候才那么大，对，知道吗？您先等会儿，什么意思？我是什么呀？我这么大，他这耳朵才这么大，您说清楚。现在这耳朵都这么大了，哎呀，您看不出什么变化啊？他来的时候光棍儿，来了一年半，把我们这女主持人给拐走了。嗨。啊，你管得着吗？跟他结婚了，但是我们倒无所谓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是吧？对，谁呀？这叫什么话？这批货不出手，下批货进不来啊！又来了，他那个媳妇儿，说实在，我们这个弟妹真是好，很好。那当然，原来很漂亮，就是原来很漂亮啊。后来，啊，是啊，这，哎，你捂脸干什么呀？后来就是跟他结婚了，给他生了一个小闺女。对，生孩子还给我打电话呢，是吗？哥生了啊，就是，呼呼，弟妹给您道喜啊，生个小闺女啊，对不起啊，女孩，对不起，什么什么对不起，男孩女孩健康就好，就是啊，你不怪我就好，嗯，高峰来了，挂了啊，这嘿，这缺德电话就躲我呢，合着，挺好，嗯，老高在德云社这晴天博玉柱，架海紫金梁啊，您别这么说，真的啊，替我教学，替我给孩子们上课，应尽的责任，真是不容易，一个他，一个于老师。我就没有这哥俩，说句实在话，真客气，包括谦儿哥啊，把全家都搭出来，这个，哎，够下翻入相声事业啊！对对对，我也是被逼无奈。得了，看在钱的份上去，去。下面请您欣赏相声《侯土莲花》，表演者岳云鹏、孙越。好家伙，
走拿走。听的全是女的，谢谢广州的朋友，你们好吗？谢谢，感谢大家。今天是2019年的最后一天，马上就要进入2020年。三个小时估计。今天算是跨年的一场演出。对了，在我的印象里，这不是第一次在广州跨年。2017是吧？2017哦，也是在这儿跨的年。广州今天又一次来到这里，说明广州啊，嗯，美啊。我打什么别的词儿呢？广州，谢谢今天在座的各位啊。刚才那个节目叫做对春联，对刘晓婷、张九泰不认识、是吧？这都是一个单位的嘛。张九泰，二位给您说了一段。是。刚才二位说的时候，我听台底下很多女生在尖叫啊，好啊好。我奉劝各位啊，尖叫可以，开心可以。对。就是把这个嗓子呀、稍微省着点儿，因为今天的演出时间会比较长。好好好，理解大家的心情啊。今天这个场馆又比较大，人又比较多。是。啊，好在音响还可以，大家都能够听得清楚吧？耶、yeah, ，这是我最开心的事情了。哎，你也是有阴影。那位，你怎么了你？我也爱你啊！好了好了。好好好，谢谢。广州这么开放，好好，不要影响身边的朋友啊！我看头一排一位大哥戴眼镜，大哥，大哥感觉一年都没过好，大哥啊，会更好的，好吗？哎，明年会更好。谢谢。上台来呢，我们还是要先做一个自我介绍，基本的礼仪。对了，因为难免有不认识我们的朋友、还有虽然我前几年比较红，但是现在也落下来了啊。我是来自北京德云社的相声演员，我叫岳云鹏，一个小学生。谢谢。行，这儿可能消息比较闭塞啊。还不知道你不红了呢 真的没有想到啊，还有人认识我，特别开心。这是我的搭档，我们两个人给大家说一段相声。相声讲究四门功课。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我这名字就不值得说嘛。我不知道从哪年开始啊，爆出捧哏演员的名字来会比我们逗哏的掌声多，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所以说我就避免这个情况发生。不，没，那你也得说，这就是基本的这个礼仪。我怕姑娘们再尖叫。没事哈，我怕那个您没您火，您放心，是吧？您没您火，我怕那个男生再懵掉。我就怕那个男生喊。我看那个男生喊不喊啊？灰衣服那个，啊，来啊，他叫孙悦。那个男生，那个男生是这样的，我说他叫孙悦，男生，挺好，也不是这男是谁啊？没，我们对不起您那是，没说你，你坐第三排，这真有意思。你抢什么第一排的话？真是的，你的票有人家贵吗？啊？一样，就 I'm sorry 了啊！今天我很开心，真的，每次演出我都会特别开心。是，好好的给大家说相声啊！对，因为这个插科打诨这不是主要的节目，干点正事儿。哎，孙老师，我们两个人呢，都是相声演员。对了，在一起啊，搭档十来年了。十年整了就算。今年是第十年，马上就要第十一年了。是，多么的神奇啊！是，都活着呢、十年的时间，我们俩经历了比较多。是啊。我也从孙老师身上学到很多东西。互相学习。这个，我是不是过分了？谦虚的。没有。
从您身上学到为人的谦虚。谢谢您。对吧？不在乎钱。哎呦呵。研究相声。哎呦。琢磨业务。是。这都是应该向您学习的东西。年底了，你要求我办什么事儿？这是。没有没有，真的不办事儿。哦。哎，我们相声演员就应该什么都学。哎，这倒是。什么都练。多接触。过去这个相声是曲艺之一，这现在也是啊。曲艺类。哎，耍弹变练。哎，对，十样杂耍，哎，什么都有，哎，魔术杂技都算。哎，对了，我们相声拜师的时候，我们叫拜师，嗯，旁边就有那个变魔术的，哎，得通知人家一声。为什么有变魔术的？嗯、我们是一支儿，啊，就是一个行当，属于是一个行当。嗯，变魔术的过去不叫变魔术，那叫戏法儿，戏法儿，哎，变戏法儿。啊，对了，过去老天桥。嗯，北京老天桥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去过北京啊？北京城市是一个大城市啊，那个北上广深是一样的啊。哈，行，这个你不红是活该，知道吗？好了，北京是一个大城市啊。嗯、过去北京老天桥，嗯，十样杂耍什么都有。那过去杂耍园子。对了，有这么一位啊，叫弹弓子张。哦，这位姓张。哎，弹弓子张，为什么叫弹弓子张呢？为什么呀？弹弓子打得特别的准。哦，就是那个。我不知道这个广州叫、这个弹弓子叫什么？弹弓几是吧？您别愣来行吗？你我不懂，我不懂广州话。崩弓子，你是弹弓子。啊，广州叫崩弓几。啊，那没没。啊，人家弹弓子都听得懂。行行，就弹弓子，哎，就那个，弹弓。才明白是吗？就弹弓子打得特别准。哦，准到什么程度？您说说。在他十米开外，十米放这么一个茶壶，过去的茶壶，茶壶嘴上啊放一个铜钱，啊，那有一窝也能立住了，立起来。哦，十米开外，拿起这个弹弓子，那小泥丸里面放一个小泥丸啊，对，瞄准。您往这边偏偏。你手往这边偏，脸太大挡航道。手往外，这挂一血道多寒碜呀！从嘴里吐着，嚯！这亮什么呢？这，你俩生活比个业，大家伙儿。你像生活比个业干什么？对，瞄准。这是个散弹，是吧？就这么一下打倒一大片。行了，别吹了，这好好的。再看这个茶壶，啊，没事儿。哦，茶壶没事儿。哎，那铜钱呢？铜钱飞了。哟，就这么准。十米开外这么点一铜钱打飞了。哎，对了，准。哎，对了，嗯，这是真功夫啊。哦，这是硬气功一种算。那是啊。是。还有这么一个啊，叫做银枪刺咽喉。哦，这有，这有，这有吧？电视都有，听说过吧？什么意思呢？嗯，中间一杆枪，对，白蜡杆的枪，哎，两边都有枪头，银枪头，两个人啊，往那一站，这个枪啊，三米来长，嚯，哎，这个两个人，嗯，站十米开外，这个枪，谁也扎不着谁，哎，绝活啊，各位，您等，要体现的是什么呢？这个啊，安全吗？这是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这两个人缓缓都往前移动，把这枪尖抵在这儿，把枪拿起来，嗯，对准自己的梗嗓咽喉，对，就这儿，就这儿，哎，就这儿。不好意思啊，你没有啊，我连合着素都没有。刚才比那，就这儿，就这儿，就这儿。我这告诉你，我这告诉你有脖子，你别瞎扒着。有个屁，你有。梗嗓咽喉啊，顶着这儿。松手，俩人，两个人同时使劲，哦，相对，这年过的，使劲啊，啊，好，再看这俩人怎么样，全死了，啊，您的节目够废人的。什么叫全死了？像话？什么叫废人？嗯，同时使劲儿啊，一起往前走，把这枪杆顶弯了。哎呦呦呦呦呦！哇，好，
啊，好，这直哆嗦你看。再看这杆枪怎么样，弯了。哎，对，有人顶折了呢。俩人没事啊，是硬气功嘛，就这儿，嗯，起了一个茧子，这小白点儿有的是。哎，对了，哎，这真功夫啊，这是硬气功。哎，门后台。谁门后台？门还是大家闺秀那意思啊？不是，我北京人说话有口音。你别挨骂了。在我们后台，嗯啊，有这么一个演员。谁？烧饼。哦，就是，哦，就是那健身的那个哈。啊，对了，发大财那个。啊，烧老师，烧老师的父亲。烧了。挺好，老师给烧了干嘛这？这不是姓烧吗？烧饼外号朱老师。朱老师。嗯。朱老师的父亲老烧。你等会儿。这爷俩谁追谁呀，啊，这是。老朱啊。老朱。嗯。哎，前一段时间看人家表演这个了啊，喜欢。喜欢。决定自己演一回。您等会儿吧，这有基础吗就自己。嗨，这喜欢玩。上菜市场啊，哦，买了一杆枪三米来长。嚯，哦，纯铁打造。好，买了一个枪头。消防用的。买了个枪头特别尖。嗯，哦。扣上。你还用个螺丝扣啊。啊，哎，螺丝扣上，扛着就回家了。好家伙，喊那个烧妈。烧妈呢？烧妈。烧饼的妈妈呀。是，你别烧妈呀。烧母。烧母。哎，对，这烧饼的妈妈正在摘菜，韭菜。韭菜要这么摘可吃不了了。扣，哎，一点点扣，扣韭菜。嗯，知道吗？老烧就过来了。老烧。老朱，哎，哎，我说哎，哎，干嘛呀？啊，过来干嘛？刺我！这叫什么话？这叫对，就让他刺他，拿着枪就扎他。哎，嗯，我不去，嗯，太危险。对，过来。哎呦。非得练这个。刺我。他妈妈呀，嗯，软心肠。这老太太嘛。哎，得了，满足你。啊，满足你。啊，这是软心肠吗？这个满足你啊。他爸爸站好了。嗯，他妈拿着枪。怎么样？对着烧饼的父亲。啊。哦呦。好家伙。钉墙上了。这废话，老太太够有劲儿的。钉墙上了。哎呀。他爸当时就死了。活不了了，他妈判了七年啊。那是那是，现在算孤儿了。这都真事儿，真事儿。什么真事儿？知道吗？胡说八道，这是人家的绝活。嗯，各位怎么样？广州的朋友，嗯，我也会绝活。你也会啊？那枪呢？拿来我刺你。各位，我练了八年的绝活。什么？八年？这绝活练八年？什么绝活？咱哎，首先怎么样？白不白？白剑锋还不白？这什么？这什么绝活？茶壶嘴儿的？看着啊！绝活，我瞧瞧，怎么了？打乱我的节奏，这很伤内功的，知道吗？对，一会儿岔气打滚了该。我瞧这八年，你就你看啊，这八年，首先合得上，合得，哦，这是玩笑啊，哦，哼，就合，这，啊，我让他过来，他就得过来，八年，你给我过来。你还挺有劲儿，你要不找人瞧瞧吧。哟，八年的绝活。哎哎，要点。哎，退什么票？退票。您等会儿，这个绝活您练了八年，八年。哎，那个，
反正大过年的我豁出去了，我试试行吗？你来不了，我试试。伤元气。没事，我死一半我都乐意。嗯，伤元气。我试试。这练不好容易崩喽。没事，我试试啊，不一定练成功，我争取。不行，坐这儿。我来了。保安大哥，你帮我拦住他好吗？不用，我试试。怎么着了？那手这样是吧？是吧？还讲，是吧？完了。完了，是不是还得拍一下？这拍呀拍呀，太危险了！还容易炸！完了，你过叫什么过不来的这个？这有什么过不来的？我就问问你，这练八年，你康复来的吧你？让大卡车压过是吧？假肢都比你这灵，知道吗？干什么？什么玩意儿？练八年？我这是跟你开玩笑呢。他还跟我开玩笑了。我给你来一个我练过16年的绝活。16年这样呗。这有什么呀？就是一骗子，我告诉你，骗一天是一天，就这货。算了，哪儿跨年不能跨？听他呢。真行。我给你来个。骗子，我给你来个练过32年的绝活，各位啊！躺下打滚啊！你这就起来，你起来吧。活蟑螂，你说一个，这都是开玩笑。你够下本的，来不了，三句哈哈两句笑，各位、哦、啊！我真正会的绝活，您会什么呀？口吐莲花。哦，狗吐莲花是吧？你吐莲花？你自己说狗吐？口吐？我发音这么标准，你都听不清楚吗？口吐莲花？但是我耳朵不标准，主要是。哦，口吐莲花。对了，是一什么玩意儿？我听。什么意思呢？嗯，就是你给我端过来一杯水。怎么样？我能当着大家伙的面啊，我能。啊，咕咚咕咚给他喝喽。哎呦，那您可不如我了。你要给我拿过一张饼来，我当着大家伙的面，我吭吭吭吭给他吃喽。喝水谁不会啊？我不光能喝喽，怎么呢？我还能吐出来。我可能差点儿，咱俩这个路不一样。我吐是费点劲了，我吐出来不是一般的水。那什么水啊？口水。好几千人瞧你这是吐哈喇子玩意儿。吐出来一个水球。水球？绕着剧场转3圈。啊？停在剧场正中间，啪！一会儿怎么了？打开了，是一朵水莲花，里面有一个人在那洗澡。谁呀、啊？于谦，于老师，边洗边唱。就我们这影帝。影帝呀。哦，于老师边洗边唱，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大概10秒钟，啪，落到地上还是一滩水。就这个，绝活儿！我跟你说，不是跨年我都不演。哎，哎。演一个，完，自打影帝之后还没见过于老师呢。行，演一个可以啊。来，但是这个变戏法啊，他的请神接仙，我自己个儿的力量很小。您这一句话我一半没听懂都，还我自己个儿，我自己不就完了？我自己的力量很小。怎么还请神接？哦，还有这个神仙帮助我。咒语。对了，哎呦，念咒语。哇，他的有锣呀。神仙听锣音才能出来帮衬我。神仙都是猴啊，听锣音就耍猴吗？不是，你不懂怎么还有锣呀？干嘛？是您的意思没有锣就来不了？对呀、啊、没有锣不行啊。我今天出门啊比较匆忙，没带锣。你平时出门都带着锣？谁有谁带锣了？我就纳着闷。找东西代替也行啊。好几千观众谁带锣的借我们用用、啊、哎，我们不白用啊。孙老师怎么了？您的脑袋就可以代替锣。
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圆崩崩可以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您见过螺是圆的吗？圆的吗？不是，我这脑袋。代替一下，想不想看？想不想看于老师？我确实想看于老师搓澡，这是。嗯，就我这就行哈。对，不耽误您事儿就行，哎，我无所谓。但是还需要锣锤儿。哦，敲锣的。哎，谁带着斧子呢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菜刀也行。您别菜刀了，玩命呢，那一下不就死了吗？那个。哎，这菜刀像话？哎，这扇子就可以。扇子就可以。哦，这就好比锣锤儿。哎，还比锣锤儿。哦。咱们这就开始啊。哦，这您要咒语。那当然了。完了，我这把脑袋给您。哎，这开始啊！您那个学位注意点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傻罗。您等会儿，您打完怎么还骂街呢？傻罗呀！谁傻罗？不响啊！您等会儿，您没听见呀？啊，这啪啪两声，这你们家的罗啪啪的呀？那我这脑子只能出这声啊！哐哐啊！您等会儿，我这肉打。你拿嘴嚼啊！哦，你打拿，你没说清楚。拿嘴嚼啊！行行行行行行，来来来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汤汤，迟钝锣，我都没听说过，敲半天才响啊！你什么意思？快着点啊！不快着点不就完了吗？一二三，二二三，汤汤，弱智锣。我好不了了，我没法跟你演了。不是你什么意思？锤到罗明啊，就打一下响一下，同步的呀。啊，行行行，来来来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哐哐，跟随师傅上茅山，哐哐，茅山有个毛老道，哐哐，他把戏法儿将我传，哐哐，教会徒弟整八个，哐哐，倒有七个成了仙。哐哐，只因我贪玩没得到，哐哐，师父一怒把我赶下了山，哐哐，下得山来无事干，哐哐，变个戏法打架关，哐哐，先变个狮子滚绣球，哐哐，再变个珍珠倒卷帘，哐哐，先变个狮子滚绣球，哐哐，再变个珍珠倒卷帘，哐哐，先变个狮子滚绣球，哐哐，再变个珍珠倒卷帘，哐哐，珍珠倒卷帘，哐哐，珠倒卷帘，哐哐，哎呦，倒卷帘，哐哐，对，哐哐，珍珠倒卷帘呐。哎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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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哎，于老师呢？那老骚猫呢？人呢？我试试锣。走，试试锣。怎么眼泪都出来了？我都充血了，眼睛知道吗？你哭什么？你试锣快一万下了，知道吧？试试锣，这都是人干的事儿吗？这个。怎么了？这不，我好家伙，我这资金泪都下来了。说相声说哭了，我天哪！没受过这委屈，我跟你说。我天！再说了，没有水啊，朋友。您能有什么话一气儿说了吗？没有水啊！这我给你，我给你拿去，我给你拿去。跨年啊，各位，咱得嗨起来，知道吗？咱得玩起来，玩胖子，差点走过了。矿泉水啊，矿泉水，我跟你说啊，一会儿吐出来，于老师可是白的啊。于老师本身就不黑。哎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少喝点，再喝于老师没了。哎，可以啊。你，哎，咱说好了，一会儿我请神接仙的时候，您不要说话，知道吗？哦，那行，我一句话不说。哎，一句话不说也不行。怎么呢？我等我把所有的神仙全都请过来，嗯，水喝下去，马上就要吐的时候，嗯，有您一句话。我什么话？
喊我的名字。岳云鹏啊，不行，那是我的艺名。岳龙哥，柳宁，不是，就是我的魔名。什么魔名？啊，就是您魔术门的名。哎，魔术名的名字。啊，您魔术门什么名？姓拔，单字一个拔。哦，您叫粑粑。姓拔，单字名拔。记住了吗？前腿弓，后腿绷，抱拳拱手，粑粑，您倒是喷呐！伤敌一千呀，自损八百。啊，就是您，你马上要吐的时候，我吐的时候，我就抱拳拱手啊！哎，行，可以吗？行，我不多说话，行吗？好了，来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您慢点，您一拿它，我都含糊，我跟你说。怎么了？咱商量事儿行吗？您说。您看啊，既然我这么配合您啊，您是不是给我点优惠啊？什么优惠？就是罗免了。不行，神仙啊，就指这个罗音啊，他出来呢。哎呦呀，有罗音了，我出去看看吧。神仙就出来了，知道吗？这是没有这罗音出不来。你等会儿，这是神仙，这是你们村长啊。哎呀，有罗音，不是您意思非得我这罗是吗？啊，对了，往这拘他们啊。哎。那我退一步行吗？您说，就是这罗锤您交给我怎么样？您自己打，我自己来。那音儿可得响。您放心，要不然神仙听不见。您放心，我马上神仙都闹得很，听着。我试试，我听听来。啊，我自己来啊。啊。通通。上坟烧报纸，你糊弄鬼呢你？哎，新词儿。嗯。您什么意思？声小啊？那可不是嘛！通通，手劲儿得大呀！通通两下，2020歇一年得，知道吗？哎，我来不了。您就这么着吧，您就这。可以，我别歇一年呀、啊！我这就开始啊！一二三四五。啊，通通金木水火土，通通要把戏法变，通通还得从头数，通通一二三四五，通通金木水火土，通通要把戏法变，通通还得从头数，通通一二三四五，通通金木水火土，通通要把戏法变，通通还得从头数，通通你是干嘛迷路了？允许忘词吗？啊，你忘词我罗可跟着呢，你想过我吗？点一二三四五，通通金木水火土，通通要把戏法变，通通还得抓把土，哦，通通一请天地动，通通二请鬼神经，通通三请毛老道，通通四请孙伯龄，通通五请桃花女，通通六请老济公，通通七请猪八戒，通通八请是唐僧，通通九请是彩虹，对，通通十请一条龙，通通你带成野狼来了知道吗？你为什么不断的歇我？废话，我歇死你得了。我那彩虹还一条龙啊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左手跟我一起画个彩虹，右手跟我一起画条龙。这为什么人家成名？这是神曲儿啊，就是神仙在赞助的一种曲儿啊。神仙赞助的曲儿。左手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右手画一条，我唱不了。您唱不了，你可在那说了。我没学会。不是。这就沾神曲儿，就算神劲儿了。嗯，行，来，继续，来了啊，继续来，什么继续来？什么继续来？什么继续来？我刚才跟你说了，不要说话。怎么说话？神仙脾气大着呢。神仙走着，嗯，落叶没油了，那我回家吧。人家就走了。就是村长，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怎么着？你说怎么着？打头来呀！啊，先打头来。我叫岳云鹏，不是这儿。打第一句来呀！一请天地动，通通；二请鬼神经，是十请条龙吧？就是从这儿开吧。请来马连良，通通；再请谭富英，通通；请来是黎明，通通；再请郭富城，通通。
请来梅艳芳，通通。再请郭德纲，啊，通通。请来郭德纲，通通。再请梅艳芳，通通。请来梅艳芳，通通。再请郭德纲，通通。早请早到，通通。晚请晚到，通通。如若不到，通通。铜锣相叫，通通。抬头观看，通通。众仙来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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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通通。通通。爸爸，您倒是喷呐！爸爸，您倒是喷呐！这什么玩意儿？那个，你们看看表，是不是快过十二点了啊？少来这套！早看透你们了啊！你们就是蒙相声听的啊！都这个点了还不回家睡觉吗？没有家呀，睡在哪里呢？在这儿啊，早休息。不像话，不能给人家都搁在这儿。来吧，我们把张云雷他们大伙都叫出来，好不好？哎，太好了。好，后边的有谁是谁，全出来吧。哎，来，哎，火。各位施主啊，来，各位施主就把东西搁那儿就好了，搁那儿就好了，谢谢。实在是拿不过来了啊，啊，都放这儿吧，都放这儿吧，谢谢啊，谢谢。众位爱卿，可以了。好家伙，这儿上货来了，我们这儿啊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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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，还有送花的，哎呦，了不得，愣往台上扔啊，这是。谢谢啊，快去快去。这姑娘一看就给人盖过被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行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还有送春联的啊，行了，谢谢谢谢谢谢啊，于老师，哎，来您说两句话吧，都是您的粉丝。没有没有，这都。谢谢各位，谢谢，谢谢各位吧，谢谢各位啊。谁的东西谁接一下吧。哎，咱们这个演出是连着演了两天啊，这是。哎呦，谢谢观众送的菊花。谢谢这位热心观众的菊花。全完了，白送了，这菊花。行嘞，行嘞，别花钱了，别花钱了。您各位这么捧，哎，这么支持，我们就是万分的感谢。岳云鹏，你也抢一件东西来，好像是你的，来。啊，哎呦，谢谢谢谢，哎呦，可以了不得了，爱死了啊！你看那观众恋恋不舍的样子，要不你还给人家吧啊？啊，好，那哎呦，还送手机来哦，自个儿的。不是，拍照，拍照。我以为他给我的呢啊。好嘞，谢谢谢谢啊！来，这几位妇女，这姑娘们，哎呦我的天，又送花了，哎呦，哎呦了不得了，谢谢，去接去，快去接去啊！哎，你说好会说相声，你说家里不得开个超市吗？哎呦，哦，哎呦，出大病了！我的天哪，这个门口卖花的是不是得供一个德云社的长生牌位？接过来接过来，那个花太大了太大了啊，底下那筐不要了，拿回家养鸡去。哎，我的天哪，可了不得啊。你们在哪儿买的？我们退去。哎，做多少玫瑰花价格啊，就是，哎呦，了不得了，谢谢谢谢谢谢啊，大恩不言谢。这个观众跟演员之间到最后咱们就是亲戚，知道吗？以后千万别再花钱了，因为这花也搁不住也不好拿。有一个东西叫转账，你们听过没有？没听说啊。对，加个微信，加我一个微信啊，138后头随便啊。谢谢吧。谢谢。还支付宝也行啊。那个，今天是德云社的戊戌年的封箱。哎，对，我的天，我竟然说对了，这算改过来了。谢谢谢谢。我没想到我这么年轻荣誉来得太早了，我竟然把封箱跟开箱能说对了啊。好吧，
我们让我们的演员们，你们喜欢的，再给大伙儿表演个小节目，好吗？你找谁？张世平啊，张世平是我们的电工。要听谁？张鹤伦啊。好，来，鹤伦。来，张小娟，快来。哎，小娟。好吧，唱个小娟好吗？哎呀，我的天儿啊，破鞋露脚尖儿啊，老师让我交学费呀、啊，我说等两天儿啊，没钱我光脚丫儿啊，外边飘雪花儿啊，邻家小妹瞧见了是眼泪含眼圈儿啊，她是我的心肝儿啊。起名叫小娟儿啊，闭月羞花沉鱼落雁，比我胖两圈儿啊。如今他又过来了，上那儿的大爷，大爷，我没底啊，没有您，我不唱了不方便。我问你说捧哏的多重要？哎，如今他又来天不差。来，孟鹤堂，来，哎，唱一个哈。盘谁？盘我师傅啊？啊，那个盘他。大家唱一个《德云小路》吧，好不好？这都什么歌的？都是，要注意歌的格调什么的啊，别没事找事啊。嗯。走在德云的小路上，看见了于谦和郭德纲，他们带领着德云社走向光芒和辉煌，首当其冲是岳云鹏，张云雷也是个好榜样，郭麒麟是唯一继承人，没想到又来了郭汾阳。我赌去，哎，有底。这个你们还真是冤枉郭麒麟了。郭麒麟这个心呐、啊，像大海一样，真的。那天我记得，亲儿子也怕俩人打起来。滚蛋！这郭麒麟无欲无求，一个出家人的心态，真是的。来，那大脸蛋子，来，岳云鹏，来。这不是一般的演员啊，不是，这是我们这前两年最红的演员。没事，都会过去的，都会过去的，没事。哎呀，没事。好了，是过去了，好了，过去了。现在依然很红啊！你看啊，他们要听《送情郎》，我跟你唱好吗？好嘞。一波江的又来呀、啊，哎，还嫌低呀、啊？我不能再高了啊！来，一不叫你又来呀，二不叫你愁啊，三不叫你穿错了小妹妹的花兜兜啊，小妹妹的兜兜本是一个金锁链啊，情郎哥的兜兜把了包他镀金钩啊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送到了大门东啊，偏赶上这个老天爷下雨又刮风啊，刮风不如下点小雨好啊，下小雨留着我的郎多待那么几分钟啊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送到了大
门难呐、啊，水腰中我就掏出来两块大银呐、啊，这银给我的郎买上一张火车票啊。这一元给我的郎买上一根中华烟呐、啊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小妹妹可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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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陶阳过来，你唱两句啊，什么？党亮啊，好嘞，来，空嘞旷一贼嘞旷，悔不该辕门来访。来吧，空嘞旷一贼嘞旷，悔不该辕门来发笑，悔不该玉色把香儿烧，关公犯罪刘备儿报，豪杰犯罪怎能够饶，小小回应速去报，就是老爷放了骨胶，七星剑把头烧，一腔热血燃正儿跑，好汉英雄辜负了，汗马功劳一旦抛，江东桥前恩重义好，留下了美名在万古飘。张云雷，哎哎哎哎，听见了啊，哎，别喊了啊，回三庆喊去，回头啊，那个大林包子，怎么还有包子的事啊？我俩，哦，我俩包子也是我们这一演员啊，啊，哪儿的包子？那个爸，哦，来了啊，爸爸嗯，我来下这个，那你来，你大林啊，我来这个，哦，包包来那个，我俩也没有准备。没准备，这个叫没准备啊，没准备。突然我就后台看见有个这东西，不知道是什么。他说他会，啊，他说那来吧，来吧就来了。啊，不用说，就直接唱吧。反正一唱你们都听过。哎，对，总共就几句，还有嘛的。上剑，柳叶儿遮满了天，在其位这个明阿公，细听我来言呐、啊，此事哎，出在了京西蓝靛厂啊，蓝靛厂火器儿。有一个宋老三、啊啊啊啊、一呀嘛更儿里呀，月了影儿照花台，秋香姐定下了计，她说晚不婶儿来哟，牡丹内庭前我们断，哎呀，但愿得乱风，早早配火仙。哎哎哎哎、姑娘叫大莲，尊俏好容颜，此仙花无人采，琵琶断弦无人弹呐、啊，怒号比貂蝉似吕布，又好比阎婆惜坐楼想张三、啊啊啊啊，坐等也不来。
有了灯那也不来。淌血冤枉苍天，是止不住的好伤怀呀。美人哎，秋香还勾了魂的女裙钗，哎哎哎哎。该于老师了。什么老骚猫？不唱了，今天那个，听郭老师吧，郭老师咱们十二点多，怎么着您得来两句，他们就因为您买的票，前排好几万就听您来的，听说过，前排好几万听老骚猫干嘛？值。您好歹来两句就行啊，随便唱点什么，就唱点啊，您不唱他们不走啊，你看看你看。唱完都走了，马上就撒泼。哎、对，您一唱，他们就走了，都走了，那是啊，哭着就走了。哎，学猫叫，我特别的，师哥，怕唱这个。我呀，七岁学艺，十六岁干专业。嗯，从十六岁那年算，2019年是我从艺30周年，就是今年，啊。之前学艺不算啊，从开始干这行到今年30年了，您这就算是给咱们今年的巡演打一阵头炮，好吧？还是开箱，还是。哎呀，我们原来最红的那个演员呢？来吧，于老师，好吧，唱几句啊。今年最后一场封箱大集，咱们唱几句，大伙儿一块唱啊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呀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迷恋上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喵喵喵。哇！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终于如愿以偿了，以后别让我再唱这个了。太开心了哈！德云社到今年已经20多年了，实话实说，我个人认为现在这个状态是我们最佳的状态。是，谢谢。说天亲，天也算亲，天有日月和星辰呐、啊，日月穿梭催人老。带走世上多少的人，说地亲，地也算亲，地上万物似黄金呐、啊，强军战马金火在，野草鲜花盼的谁人，要说亲，观众们亲。观众演员心连着心呐、啊，曾记得早年间有这么句古话，没有君子不养艺人，昨日里趟风冒雪来一道塞北，今日里下江南讨杏争春，我劝诸位酒色财气，君那莫沾，吃喝嫖赌也莫沾身，没事儿呢就把这德云社来进，听两段相声就散散心，抱拳拱手尊列位，愿诸位招财进宝，日进斗金。